赶紧把门窗关好了，这也太香了吧！炝拌鸡爪这样做不好吃，我跟你姓。1块8毛钱的鸡爪，把指甲剪干净，冷水下锅，放生姜料酒焯300秒，捞起来放脸盆里，加入冻水过凉，使外皮更加紧致。把鸡爪切开，加盐、糖、姜蒜末、洋葱丁和青红辣椒段，2勺生抽，3勺陈醋，另起锅烧油，加干花椒、辣椒呛出香味，迅速的淋在鸡爪上面，拌匀就可以开吃啦。帮忙点2下屏幕再走吧，谢谢。